来，我们看下一个 Paul。来，我送的是送亲友保健品。哦，这个现在大家都流行送健康、送健康嘛，所以送这个东西是蛮正常。然后刚好那个亲友那时候他就是三高比较高一点，我就常常每天，而且我是用那种所谓订阅式。就是他大概快吃完了，吃完，反正他每大概半年他就会送他一个，每半年就会送他一个。那时候我送他是一个这种红曲的产品，所以他就大概半年一年，他吃不够，他就主动会发给他卖。所以大概说，如果一天一颗的话，刚好都会这样继续吃下去，都还不错啊。然后他觉得吃完以后反应也不错，感觉说身体比较清爽一点，怎么样？感觉也不错，这样。就有一天他就忽然有一个，我记得是要开一个。不是很大的一个手术，就他就去了以后，他跟我想说，那安全，我打给他，这样打给他怎么应该开完打给他说，我说，你不是要去，你怎么还没有开？不是今天约今天？他说恭喜你啊，然后呢，对，因为过跨年，台中跨年很夯，对，然后呢，他就讲说，我说怎么了？怎么发生什么事？他说就是因为你送我吃那个红曲产品，然后那天我也不知道，他在去的当天的时候，他们护士都会给他填一些术前的一些须知，说你们吃什么？他说你要吃这个，他就打勾，就一打勾说而且昨天才吃。所以打勾后说不行，不好意思，你如果有吃这些以下列这些产品的话呢，基本上要7天到14天以后才能够做啊。如果要做这个手术的话，一定要7天前就要把这些东西都停掉。所以为了你，而且那时候通常医院都很满，所以也不可能一轮的话，就可能要2-3个月以后，他就很生气，破东西力了。那你们觉得 PO 送给长辈保健品适不适合呢？医师请举圈插牌。胡医师插。不是说不适合，是我们要送这些保健食品的时候，真的要比较小心了。对，你要问一下说对方有没有一些什么慢性病啊，适不适合，或者是有开过刀啊，适不适合啊这样子。但我想要问黄医师，如果真的他就不懂得勾，那怎么办？没勾过。对，这个我们真的还蛮常遇到，就是因为很多是老先生老太太他们也不知道自己在吃什么，反正吃了对够给空嘛，就反正就是吃这样子哦。所以像我们知道像人参这一类东西，它是比较行气活血的哦。那平常很好了，但是在手术的过程当中，我们就看到最怕流血啊。万一你真的吃很多剂量高哈，那手术前手术后都在吃的话。确实比较可能会有一些出血的问题哦。那我之前有个病人，他就是胆囊手术开完之后，我们伤口也都缝好，也都很 OK 这样子哦。但是这个病人他可能是在恢复的过程当中，可能会病发之后，他下来活动的时候稍微有拉扯到。所以他的伤口就开始渗血。那一般来说，其实渗血如果只是小小的血珠，慢慢的渗，其实我们大概也不以为意啦，那都很快就止住了。但是这病人就很奇怪，他就到了隔2天，怎么伤口还红红的，还在渗血这样子，那就很奇怪了。那我们就看一下，刚好在他的那个床旁柜就看到了一盒的那个人参的一些补品这样子。我们想，你怎么在吃这个？他说因为我平常都有在吃这个啊，然后我朋友他看我吃的很好，他想说我开完刀之后来吃这个的话，可能会补一下，对，更快恢复，所以他就送我一堆这样。然后我想说反正很多怕过期，我就开完刀我就赶快就吃了这样子。怕过期是中年的。那其实像我跟他讲说，其实这个就是。比较会行气活血，这个就怕你可能就会有出血的问题啊，所以他其实他不知道他吃什么，他就只知道这个东西好我就吃这样子哦，所以你说送这些东西到底好不好？其实我觉得很好，对病人啊其实是很好的，但是吃的那个时机点真的要很重要，你在手术前手术后真的是需要。停一阵子，那因为我们现在人呢，其实我们现在人的营养都非常好了。其实你就是那段时间比如说1个礼拜前后1个礼拜不吃，其实对我们来讲也没有太大的问题啊。像人参是一种嘛，那其他像鱼油啦、银杏啦，有一些可以降血脂肪这些，他们其实。也都会有一些抗凝血的一些个状况。那像刚刚提到那个红曲也是红曲的话，它是比较容易会有一些肌肉发炎的问题哦。那我们开完刀之后，其实都有一些受伤的组织嘛。你如果说肌肉有在发炎的话，其实对于术后的恢复也是会有影响哦。所以其实就像刚刚胡医师说的，其实送东西很好，但是吃的timing真的很重要。没错，对，陈医师。对，其实我们。肠胃科也有同样的问题啊，就之前就有一个70岁的伯伯，他糖尿病其实没有很严重啊，就吃个很单纯的药就可以把它控制得还不错。但是他年轻的时候，他曾经抽烟抽过很久，抽完大概戒了大概10年，他抽了大概20-30年，那就常常偶尔会咳嗽。那他的亲朋好友、他的朋友就送他说，
常常会咳嗽，又送他一个枇杷膏啊，就跟他讲说是汉方的，这个中药的不会对身体有伤害啦，而且很顾肺，你这个肺不好一定要治好，他就每天都喝。他每天都喝很汤茶，喝一喝他也觉得有比较好，咳嗽的确有改善了。不过喝完之后1、2个礼拜之后，他就开始眼睛就视力会有点模糊，而且尿变得很多，而且嘴巴很容易干啦。那他就说，有点头晕，他女儿就帮他量血压，先量血压没有问题，后来就帮他测血糖，测出来300多，快400。那其实他这个一看就知道说是因为吃这个保健食品。不过来我门诊的时候就赶快带来我门诊。一开始我认为是感染啦，因为其实年纪大，他有抽烟病史，其实很容易感染，血糖就会变得很高，而且他会头晕，我很怕他是败血症，是不是？然后就在那边查，干帮他抽血做检查。后来帮他做超音波，肚子里面怎么样，小便里面怎么样？后来问一问之后，才知道说原来他吃了这个枇杷膏之后，血糖过高。那对它里面其实枇杷膏里面虽然说很多是汉方，可是食品跟药品还是不太一样。它里面其实非常多的砂糖啊、蜂蜜这些添加物。对啊，这些添加物其实都还是让血糖上升。所以家里如果有年纪比较大，他的专业知识可能没那么好的，可能大家要是要看他吃保健食品的时候，的确是要注意，因为这个东西也不是不好，可是对于他来讲，他有糖尿病，他可能就不适合。刚才讲了。降血脂，那个红曲其实有降血脂的效果，其实对人的心血管是好的。那就要注意2个问题：第一个，他有没有吃其他药；第二个，有没有开刀啊或做其他治疗。还有红曲其实也会让肝功能上升啊。还有买的时候也要注意一件事，红曲它容易有红曲毒素，所以买的时候也要有一个比较认证的机构会比较好。医师教你健康小撇步哦。女生进入了熟龄年龄的时候呢，不管你怎么样吃昂贵的保养品，或者你擦再怎么样知名的东西在脸上，你都会发现说你难以得到很好气色。这其实有可能是我们肠胃道的坏菌在作怪哦，这也是一个肠胃道在退化的表现。如果我们肠胃道在休息的时候没办法好好的排毒的话，就会让我们的新陈代谢变慢，这时候皮肤就会容易过敏、长痘痘或湿疹。那肠胃道功能不好，也会产生便秘的问题。那你不要单看便秘只是肠胃道问题哦，它其实跟我们的皮肤也有很大的关系。因为如果我们没办法好好的排便的话，我们的毒素就进一步累积在我们的体内，这时候就影响到我们的自律神经。我们的自律神经如果变得不好，这时候肠胃道的血液循环就会变差，因此肤质就会变得不好。所以适时的补充我们肠胃道的好菌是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。可是很多人说我们补充益生菌很难养成习惯，其实我们可以从日常生活做起。例如说早上的时候一杯优格，中午的时候味噌汤、泡菜或纳豆，只要持续的补充好菌，让我们肠胃道好菌滋生，再加上使用适当保养品，让我们每个人都可以找回好肌肤。那我觉得啊，现在像我们常常出国的时候，我们很喜欢买一些美妆保养品送给姐妹们。对。然后我有一次他们带了一个什么大马士革玫瑰的保养品，我想说，听起来很厉害啊，对啊，对不对？那个玫瑰香我超爱的。对啊。然后我就用了之后呢，隔天就开始整个脸就开始长东西，没有玫瑰刺长出来了。想说不对劲哦，因为我皮肤真的就是比较敏感，然后就发现说我其实肌肤是很挑产品的。然后我就另外有一群朋友在日本，他就说，我在日本在每一间药妆店都有看到一个他们很畅销的产品，然后那个东西哦好像很适合你现在的状况，然后我就说好了，那你买回来送我啦，我用用看。用完之后好意外哦，它好适合我的肌肤哦，就是它就是慢慢的就在镇定我的肌肤，然后让我越来越好。就我就是今年初的时候，我就是有点就是瞎忙啊，常常熬夜啊什么的，然后我皮肤又开始不稳定，又大暴走了这样。然后我那时候突然想到说，我应该有囤货，我打开我的箱子没了，用完了。我其实那时候很伤心然后我就是在万念俱灰的时候，我就想说，那我就去就是台湾的美妆店逛逛，看有没有什么类似的东西好了。我逛逛的时候，它居然在台湾给我上架了，我就立刻把它买回家了。就是这一罐人二酸小白瓶。我跟你讲，大家听到酸其实都会有点害怕，对不对？因为大家很常见到酸什么 AHA、BHA， 但其实这个酸它是非常的温和的，所以我才说适合我，因为它里头有一个我很喜欢的成分，就是人二酸诱导体，它其实就可以就是净化我们的毛孔，舒缓我们肌肤的干燥，所以是非常就是适合我们这种有的时候会红红啊不舒服的肌肤，比较敏感。对，所以有些冬天比较干。
其实因为有时候冬天干的时候，有人还不敢用这种酸类的东西，但它冬天也是可以用。我有时候会在化妆前用，它其实也是 OK 的。然后像这个啊，我刚刚已经说它在日本卖的非常的好，我先给大家看一下它的质地好了，它其实是这种这样水水的质地，对，吸收很快，很好吸收。所以我平常在就是家里头用的时候，我是这样直接上脸的。直接上脸。哎，真的哎，哇，你没有化妆，那个皮肤都这么好，很棒哎。像其实我刚刚不是说我很容易就是肌肤就是暴走嘛，对，所以它只要在我暴走的时候，就是稍微就是我再拿它来急救，其实它就可以帮助我们就比较快点对舒缓。然后有一个，我觉得啊，它可以蛮快的，就是帮我做代谢，因为有的时候长些有的没有的时候，都闷在那边不出来这样。对，那你擦一擦，我跟你讲，有的时候我出去回来卸妆的时候，我卸一卸，这样搓一搓，在卸妆的时候，它会把一些白白硬硬的，直接就卸妆的时候就会出来了。然后边卸妆，我就会觉得很有成就感。所以它清除效果非常好。对，我觉得是蛮好。但是大家讲到说会不会很刺激？我要再次强调，它不刺激，因为我擦完，你看。我擦完之后，我皮肤是很容易红的，对，它完全是不红。哎，这个我朋友真的去日本都会买，很会买，对不对？因为它其实在日本真的很红3-5块回来放着。它就是可以，你可以囤货。然后我刚刚讲的人二酸诱导体，它其实它这个东西，它也可以帮助我，它这里面还有什么26种高效美容成分，它就可以帮助它有效吸收。所以我才说我在妆前的时候擦它，其实也可以帮助我们比较不你像那个脸的那个毛细孔，基本上。就比较不那么容易看不到毛细孔，不那么容易脱皮啦，很吃妆，而且算是有点也可以控油，因为有时候我们这样一整天下来，有时候会油油的，就会不吃妆。所以它当做精华液在用吗？我是把它当做精华液在用，因为我有时候太滋润，我又会有一些小东西嘛，所以我就有时候就会这样，没有到很干燥的时候，我就用这个，它就可以舒缓我的肌肤这样子。而且它吸收很快。对啊，完全毛孔都真的。因为我以前只要我每次一爆就整张脸爆嘛，我都会觉得好阿杂。可是我现在只要我有了它之后，我就会知道说没关系，我就慢慢擦，慢慢擦，它就会让我越来越漂亮的。哇，对啊。来，胡医师。因为其实现代人的肤况很容易不稳定，有一些内在和外在的因素。那像是内在的，就是作息不好啊、熬夜啊、压力大啊，然后吃重油重咸，都会导致说我们油脂的分泌增加。那有一些外来因素，像是环境、空气污染啊，然后紫外线曝晒啊，或者说你的清洁保养不当，那这样子的时候，它的粉刺啊，然后它油脂就更容易去阻塞到我们毛孔，把毛孔撑大，形成所谓的圆形毛孔。那在随着年纪的增长，然后我们肌肤的胶原蛋白流失，然后水分缺乏的时候，肌肤会丧失弹性，那这个圆形的毛孔就会下垂松弛，变成水滴状，或者是所谓 Y 字形的毛孔。所以保养对于我们现代人来讲真的很重要。像是刚刚阿诺提到的这个人二酸诱导体呢，它其实是来自于人二酸的一个衍生物。所谓衍生物的意思呢，就是说它是一个功效相似的一个化合物，它是借由调整原本天然的人二酸的结构，然后把它改的呢更温和，然后更不刺激，更容易被我们肌肤来吸收。所以它有紧致毛孔，然后去调理说我们肌肤健康的一个效果，并且说它可以改善油水平衡，然后让我们肌肤代谢更好，毛孔呢更不容易阻塞。那像是一些痘痘粉刺的状况也会跟着调整。那还有呢，就是修护去镇定我们不稳定的肤况，这样子呢，我们肌肤就可以更健康、更透亮喽。保养真的很重要，对，用对产品也很重要。对，所以这个拿来送礼，我觉得是没毛病。没错，就像前面说，送礼是一门艺术，尤其是这个健康食品要想一下。那送给医生们呢，红包尽量不要，但是水果。这一集呢，也要算是我们这个送礼的教科书啊，该送的送，不该送的还是尽量想清楚，再知道自己要送些什么，好吧？谢谢大家，谢谢。别忘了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，并按下小铃铛看我们最新的影片。如果想要收看更精彩的内容，记得选旁边的影片哦。